卧室这儿有一个窗户，然后开关特别碍事儿，在这儿睡觉不方便。今天过来给它改一个内开内倒。它这个窗户的话还漏风，漏风比较严重。这个明荷叶这个地方，它肯定会漏风，因为它的胶条到这儿就是剪断的，所以它肯定是会漏风的。咱们今天给它换一个隐藏荷叶，咱们先把这个风撑给它开了。然后再把上下荷叶的螺丝给它松了。非专业人员请不要一个人操作，最少有一个人扶着窗户扇，不然螺丝一松，窗户就掉了。窗户拆下来，咱们第一步把窗户所有的五金件全部给它拆掉，是所有的五金件。工作之前，咱们必须得铺好地毯，避免给客户造成磕碰。把手一拿掉，咱们把侧面的锁条给它撸出来。拿毛刷给它刷2下，上面的灰也是特别厚，因为它毕竟漏风，然后拿毛巾给它擦擦。咱们先量好窗户的尺寸，因为它这个窗户把手下移了，所以稍微有点费劲。咱把尺寸量出来，把铝条给它裁好。裁铝条呢是根据五金件的尺寸，它有算法的。买五金件的时候，商家就会告诉你这个算法。裁好尺寸，咱们把这个铝条两头给它冲上眼儿。简单来说，安装五金就像拼积木一样，把这几个五金件通过铝条给它连接在一起。咱们只需要根据五金件的安装说明书，把五金件按顺序一根一根给它插进去就可以了。五金件全部穿好之后，咱们把螺丝给它固定一下，然后咱们开始安装把手。螺丝给它一打，然后咱们测试一下把手好不好用，五金件有没有全部联动。全部都联动的话，尺寸没有问题，咱们把所有的螺丝都给它拧紧。咱们再把下荷叶给它装上去，给它螺丝一拧就可以了。最重要一步来了，咱们把旧胶条全部给它扔掉，换上咱们新的汽车级胶条。之所以要更换隐形五金，最重要的是为了拥有一根完整的胶条，没有断点的胶条。咱们换胶条的时候，一定要反方向给它撸，这样的话胶条有足够的量，防止以后收缩。4个角我都是用尖嘴钳给它切一个斜口。然后最后拼接的地方，咱们多给它剪出1-2公分出来，防止以后收缩。然后咱们再用502把最后拼接的地方给它粘牢。等这个胶水干了之后，咱们就知道为什么要用胶水粘了。现在我不管怎么蹬怎么拉，这个胶条非常的牢固，这就可以防止10年8年以后胶条收缩出现漏风。最后咱们再把换好五金的窗户扇给它装回去就可以了。就是把窗扇往窗框上一放，然后几个卡扣用内六角螺丝给它拧紧。好多人问我在哪儿接的单，我是在啄木鸟家庭维修，售后有保障，所以我的单子比较多。然后咱们再测试一下好不好用。OK， 内倒改完了，下一家。